一架波音747在爬升到23000英尺上空时，突然发生爆炸性减压。2个月后 ，NTSB 举行了事故调查听证会，但没有公开有效信息。对此，坎伯夫妇非常失望，决定亲自调查。听证会结束后 ，NTSB 准许坎伯夫妇拿走他们掌握的资料，坎伯夫妇也顺带拿走了一些他们不该拿的文件。很快，夫妇俩就发现文件中有很多内容并没有对外公布，其中就有关于飞机前货舱门原始设计的问题。货舱门原本是用螺栓固定在门框上的，但波音公司为了增加货舱容量，将其改造成了向外打开的舱门。波音自以为他们采用的固定装置很牢靠，坎伯夫妇很快就发现，当747货舱门关闭时，电动马达将 C 型栓扣在门框内的柱子上，然后用门把手移动而行臂固定 C 型栓，让门无法打开。但早在1975年，人们就发现了这种固定装置存在着严重的安全隐患。坎伯夫妇为了研究波音飞机的问题，制作了很多模型，用模型演示了波音舱门的设计缺陷。固定器原来使用铝制成，1975年波音发现这种材料强度不够，就把它加厚了1倍，但强度还是不够高。如果 C 型栓倒转，电动开启时就会把固定器推离原位，从而导致固定器失效。自从波音747诞生以来，这个设计缺陷就一直存在。坎伯夫妇依然锲而不舍地追查儿子死亡的幕后真相。不久，他们发现另一场事故与这起空难非常相似。1987年，一架泛美的747从希斯罗机场起飞，升到2万英尺的高空时，飞机无法密封增压。飞行员返航后发现舱门底部已经打开了1.5英寸，所有固定器不是变形就是断裂。C 型栓怎么会扯弯固定器呢？波音宣称这是地勤人员操作不当所致。坎伯夫妇从一份泛美工程师的报告中得知，机舱门电力系统存在严重问题。门外把手关闭时 ，S2 主动锁开关应切断与机舱门连接的电源，使 C 型栓的马达无法工作。如果无法切断电源，马达就会将门打开。为了弄清事情的真相，波音要求航空公司对飞机做一个简单的测试，关上门外把手，然后按下门的开关，看看结果如何。结果门真的开了。波音本来以为电力会被切断，但门的固定装置仍在通电状态。门把手关闭后，固定装置开始移动，迫使舱门固定器错位变形。然而，波音并没有及时解决这个问题。现在，坎伯夫妇确信811航班事故是由 S2 开关的瑕疵造成的。一旦20年的老线路发生短路，就能启动马达。铝制固定器的强度不够，无法阻止门栓的转动，舱门就会打开。1990年4月 ，NTSB 公布了事故报告。报告称，问题出在地勤人员的操作不当，并未指出舱门电力问题，这让坎伯夫妇再次失望。他们继续对空难展开调查，很快就找到了证据，证明这场悲剧本来可以避免的。1987年泛美事件之后，波音曾通知各航空公司修正脆弱的铝固定器。这份文件明确指出，将铝固定器更换成强度更好的钢固定器。这项修正工程，每架747的改装成本仅为$2000，但是整个过程需要10个小时，而这10个小时对于航空公司来说，将会造成几百万美元的损失。后来，坎伯夫妇发现，1988年美国联邦航空局就已经责令各大航空公司在18个月里对飞机设计缺陷进行维修，但是就在这段时间里，811航班发生了意外，本可以避免的。为什么当局不尽快强制航空公司解决这个问题？如果飞机都停飞了，航空公司将蒙受严重的经济损失。因此，他们和 FAA 协商，要求放宽期限，让飞机在一般维修期改装，这样飞机就不会停飞。FAA 同意了，他们的做法就等于拿乘客和机组的生命做赌注。811事件发生之后 ，FAA 立刻缩短了货舱门改装期，由18个月缩短到30天。坎伯夫妇的压力渐渐起到了作用，但能证明他们说法的关键证据还在太平洋的海底。在美国媒体的发酵升温后 ，NTSB 不得不委托美国海军搜寻货舱门。1992年3月 ，NTSB 公布了修正报告，证实了坎伯夫妇的说法。尽管坎伯夫妇的调查反响强烈，但不少人仍然担心航空公司还没有从811事件中吸取教训。联邦航空局管理机构同时扮演着2种角色，既要发展航空工业，又要监督飞航安全。在经济和飞航安全不能兼顾的时候，他们往往会为了经济而放弃安全。不幸的是，由已知缺陷所引起的重大事故仍在继续发生。20世纪90年代，除冰系统、绝缘材料、线路老化等问题都曾造成严重事故，怪不得不少人怀疑航空界有太多为了赚钱而疏于防范的例子。飞机每10年才会发生一次故障，爆炸的只有3、4架，5年或10年出现一次空难，不过只有200-300人死了。而更换老化电线却是非常昂贵的，和利益比起来，死人算不了什么。航空公司也没必要为这些人蒙受巨大的经济损失。或许只有他们的亲人坐在其中一架飞机上，碰巧被贪欲所害，付出惨重代价才能悔改。